就是因为我没在注意，他有些动作就比较慢。他我想说以后会可会好，可是都一直都没有好。那才有还靠架。爬跟坐啊，走不行。因为我是说都没有在当一回事，因为想说可能会好些，可是后来都没有。他没有，就是后来医院检查说这个小腰不见，我就发现说不能一直坐着推车啊，因为这样永远都不会走。我就跟妈妈说，可不可以出去的时候不要坐那个推车，那我就坐一个助行器啊，让他推着走。当椅子啊，对，因为他练平衡嘛，练平衡就是要坐那种不会稳的椅子啊，都是用一些费用去用啊，这是一个平衡板，用那个小特球啊，他人站上去的话会晃，就是那个球，就是有时候有敏感的时候，我就把它用椅子把它记起来啊。他有时候会看到啊，看到什么就想要什么，来加油加油，快来加油，来加油加油。你觉得自己做的可能对小孩子比较适用，你自己的想法。对啊，像有些就是说复健师啊，都会要求说，你回家要帮他复健什么啊？可是问题，小孩子不会听你的话，你就是要想办法，是要想办法做一些那个可以让他乖乖的复健啊的方法。他玩一下就要玩半天的话，那不要这样。